这些动物小时候也太可爱了吧。这是长大后英俊帅气的羊，但小时候因为我这是我们平时养的小兔子，那你见过它喝水时的样子吗？这是长大后犀利的彪猫，但小时候想要摸摸看的人不用客气，来摸啊。真的可以摸吗？当然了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只要你高兴。这是长大后呆萌的小熊猫，但小时候世界不再休眠，我在等着你吹的风吹过来，等着沙漠又海北极又花开。这是我们平时看到的章鱼，但有一种小飞象章鱼。可爱这是长大后睡觉要拉手手的海獭，但小时候青涩的柠檬味道，哇哦哦，可嗅到朱砂凝液香，你莞尔的笑，我愿意陪着你去东和西。这是长大后高大威猛的阿拉斯加，但小时候橘红色的日落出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展开，露出星光点点，我听着耳机听听的音乐。这是长大后憨憨的竖琴海报，但小时候值得我看见到处是阳光，快乐在城市上空飘扬。这是长大后超治愈的萨摩耶，但小时候这是长大后倔强的驴，但小时候这是长大后貌美如花的花花，小时候简直就是一只行走的芝麻团子。爱绽放映入眼眸，风忘了每天吹来，在咿呀咿呀轻唤着我裙摆，在咿呀咿呀你漫步走过来，沿路的风景被抹上色彩。